个县市有不同的环境空间，有不同的发展方向，一定要对比较财政不足的地方做多一点的补助。总预算才刚顺利复委，下一关财划法紧接而来。行政院长卓荣泰喊话朝野党团公平对待，传出民进党团研议在11号财委会确认议事录阶段出招挡下，让会议不成立，从头再来。民进党绝对遵从议事规则，只要是民进党籍的立委所担任召集委员的会议，绝对会确保它的顺利，而且一切都合乎规则。否认阻挡策略，但话中依旧不满，激烈冲突下强行出委的蓝营版财划法，也不是所有蓝委都没有异议。除了 IP 金孙条款的首都3%分配税额会适度修改，也将纳入各县市财政贡献度，甚至中央还给地方的比例，有可能从15%向下调整。都可以在朝野协商中，大家好好的讨论，凝聚共识。民进党团跟行政院提出对应的版本，大家才能够理性的讨论，这才是执政负责任的态度。不止蓝营内部有杂音，也有绿委私下透露，希望政院提出折冲版本，否则未来攻防处于被动角色，甚至也能从现行3党立委提出的22个版本中逐条讨论，慢慢聚焦。现行的财划法就是最好的版本，为修而修，只会让法越修越混乱，所以后续在协商会是财划法攻防最重要的场域跟关键之处。除了财划法大战正式开打，绿委盘点10大地雷，包括选罢法、公投法、宪法、诉讼法以及3大人事案紧接在后，朝野攻防逐一进入肉搏战。华视新闻柯俊宏希与台北采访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